说新闻，看门道，深度解析新闻，挑战事件真相，请听 POP 撞新闻。各位朋友早，欢迎收听 POP 撞新闻，我是黄青龙。昨天我们谈到说这个武汉肺炎那么让中国大陆现在面临两难，就是说到底要救人为重，还是要救市市就市场经济为重这个两难对台湾来讲也是要非常的高度警戒那节目播出之后那么有听众朋友也是老朋友他在台商的企业工作就回馈到讲到说他说没有错，我们现在就面临这个局面因为现在大陆中央下指令要全面复工而且还颁发了各项的优惠政策但是地方政府又担心最后阶段出现防疫的缺口那么所以呢在宣达中央部会给的优惠之外呢，地方政府又横加各种限制他举例说他们某一个厂区那么就被要求所有员工一天要有两个口罩，而且要储备一星期用量才能够申请复工那么另外还有湖北以外的特定省市的员工我想讲的可能就是像广东啦等等这些地方那么也要当地要七天以上的自主隔离才能够进入厂区那现在这个口罩在很多台商来讲的话，现在的采购已经都变成一个很头痛的问题，因为它的报价每一个已经涨到了人民币10块钱那如果像国外采购的话呢，那么报价要1块钱的美金1块钱的美金。不过呢，虽然口罩的价格飞涨但是它的一个支出跟停工所造成的损失比起来还是小钱的所以这个再贵还是要买那所以现在很多台商为了忙着复工所以可以讲说现在是全球在找机器、找资材，在中国找厂房、找专业人士，还有跟地方政府要谈规格标准、谈申请程序等等那么先把这个口罩的一个生产动线弄出来或者采购到那如果不行的话呢，那你就没办法动工那刚讲到说你一停工的结果那个成本是高的不得了那复工了以后那这个这位在台商的干部他也提到很有意思他说餐厅用餐也做了规划，就是用搭了一个架子用类似这个浴帘浴室的浴帘把每一桌都隔开这个跟网络上流传的一样这个看起来好像是这个很不写实但事实上这是现在很多正在复工的台商他们实际上碰到的一个状况好，这个我们当然讲到说这个每一次的这种流行疫情那除了对生命的威胁之外对经济来讲，因为人的流动减少了以后它就会构成很严重的一个消费锐减造成的问题所以现在政府那么已经决定要提出一个振兴方案，600亿的纾困，还要发20亿的振兴抵用券那我们看到个别的行业像华航这一定是重灾区因为华航的这个搭乘机的人客数量已经大幅减少所以华航已经开了第一枪了主管要减薪 10%。 那像这个微风的话呢，是传出要裁员要裁员。那很多的企业要怎么想办法来应变我今天看到的是很多航空公司因为现在飞中国的航线大概有2/3都停飞的全球的那中国毕竟还是全世界仅次于美国的第二大航空民用航空的市场那么这样的停飞对航空业者来讲是一个不得了的一个沉重的一个压力所以这个像春秋航空这是一个廉价航空，大陆的廉价航空那么他们现在推出来从日本的佐贺到中国的西安航线单程多少钱你知道吗？99块日币大概新台币27块这是一个超优惠的一个促销那这个也在网络上形成一个话题除了这个佐贺西安航线单程99块日元之外，东京成田到上海这算是一个主要的航线那么单程呢也只要
1500块日币起啊，大概台币的420块啊。当然这是一个促销的一个活动了啊。那除了春秋以外啊，像同属联航的大陆的航空业者吉祥呢，他们从11号开始到28号为止要取消东京成田到上海的航班啊。好，所以有的航班取消，有的还在飞啊，但是为了吸引大家来搭乘啊，所以就用非常便宜的机票。坦白说，如果不怕这种感染的风险啊，现在还真是啊搭乘这样的一个啊飞机的一个非常好的一个时间点啊。好，这一段时间日本呢、啊、一直被拿来作为比较啊，这个一方面在防疫的部分呢、啊、我们看到宝瓶星号啊跟这个公主号啊，钻石公主号啊，宝瓶星号是我们台湾在基隆港检验的一个邮轮，那么基隆港钻石公主号是在日本的哈，那么很多人在比较说到底为什么原来公共卫生啊非常优良的日本啊为什么会有这么大的一个落差啊。好，除了日本成为中国境外啊最多的感染的人一个地区啊，当然这里头跟这个宝瓶公主号这个钻石公主号很多的外国的游轮的游客啊也算在里头，这有关的哈。那除了这个以外啊，我想这段时间很多人在谈的是说日本对中国所释出的善意啊。那么这里头包括在日本的这个著名的东京的风景区啊，都有商家特别列出来叫武汉加油这样的一个牌子哈、啊。我想很多的陆客都把它拍成为这个视频啊在传哈、啊。那么另外呢，日本送到中国的这个口罩啊或者一些医疗物资啊，那么也非常的多。而在这个过程中啊，就有一个很有趣的一个对比啊，就是说日本人用的这种所谓的邮包外头的一些祝福语啊或者一些祈福语啊，那么很多人看的时候说哇怎么这么文雅啊。那么随便举的比如说什么一日无衣与子同赏啊，起日无衣啊与子同赏，或者辽河雪融富山花开啊，同气连枝共盼春来啊，这个多文雅啊。那么青山一道同云雨，明月何曾是两乡啊，或者山川异域风月同天啊，这个是传达这种世界一同世界一家的这样的概念，但是它加了很多有唐风啊的这种文学的气息啊，所以特别给人家感觉印象深刻啊，所以有人就把它拿来对比啊。那这样子的一个就是说防疫的祝福也好或者说祈福也好，那在中国呢最近出现的都是哪些句子呢？叫做串门就是互相残杀啊，聚会就是自寻短见啊，或者说出来聚会的都是无耻之徒，一起打麻将的都是亡命之徒啊。那么还有说不聚餐啊是为了以后还能吃饭，不串门是为了以后还有亲人啊，甚至说发烧啊不说的人啊都是潜伏在人民群众之中的阶级敌人啊。好，这些语言啊跟日本他们用的这一些非常文雅的这样的文字啊，那叫做云泥之别了哈，所以有人把它形容啊，这个叫做长安文明后代啊来跟文革解放的土人啊之间的一个比较啊。这里头其实的确对比非常强烈，大陆的这些语言呢、啊、更多的是群众的语言啊，这个你也可以说是文革遗风啊，因为从毛泽东这个农民革命之后啊就非常讲究，我们这段时间看到在大陆一些华北啊一些农村的这个地方在这个宣传这个防疫啊，很多的用语啊坦白讲看起来真的都非常像这种古老时代啊，或者是像这个我们讲文革时代的语言啊，但是他现在拿来跟日本这样一个做一个对比啊就非常的突出啊，你就看不出来说那到底哪个地方才是中国文化的一个传承的这个之所在啊。好，那讲到说日本现在对中国展现了很大的善意啊，这里头当然跟日本政府的带头有绝对的关系。那么日本政府考虑到今年的东京奥运，考虑到四月份要邀请习近平来做一个国事访问啊，所以这一次显得对中国的武汉肺炎的疫情啊，那么非常的小心翼翼，甚至相对来说啊，很多的这个
这个防疫的级别哈，都略微的宽松降低啊。这个在日本社会也引起很多的争论啊。但是呢，是不是从这样子能够看出来说，日本人就真的已经改变了他们跟中国之间的抵触啊？这个问题同样可以问说，当日本有那么多人来展现对中国的善意的时候，中国社会是不是就已经也展现了对日本的这种善意啊？这恐怕还是两回事啊。有一个朋友啊，他从东京回来啊，他提到说他去餐厅吃饭啊，一开始啊，因为他会日语，他跟这个店员交谈都用日语啊，那一切都很正常。那一会儿啊，他的朋友来了，他的朋友是个大陆朋友，他们见了面之后呢，坐下来就开始用国语啊，用普通话交谈啊。结果谈着谈着，他发现坐在他旁边的那些原来正在吃饭的日本人啊，就一个一个抽身离开，到最后全部跑光了哈，全部跑光了。显然啊，他们现在听到讲中文的人啊，都担心说他会不会是带源者哈。当然，这样子的一个这个歧视也好，或者说防备哈，虽然是人性的一个展现的哈，但是坦白说啊，要尽量避免哈，因为我们也不应该把所有人用贴标签的方式啊来这个进行这个样子的一个所谓的防疫的隔绝哈。不过呢，也有一个国家做得非常的绝哈，就是北韩呐。大家知道，从一开始疫情传出来，北韩就把这个跟中国的边境就关掉了哈，当时还用很委婉的说北韩关闭所有世界各国禁止大家进来，其实跟北韩接壤最常去的就是中国嘛哈，所以明着事实上是要禁止中国人过去啊。好，那现在传出来啊，就是南韩的东亚日报今天的报道哈，说北韩有一名贸易官员啊，他去过中国，那他回国以后呢，没有遵守隔离的命令，还爬爬照啊，结果被发现了以后啊，怎么样呢？立刻被枪决哈。这大概是目前为止啊，这个各国在防疫当中啊，针对啊需要隔离的做法啊，这个最决绝的一个国家的哈，这个北韩啊。好，那回到我们看到现在啊，中国既然在防疫啊救人跟救世当中啊，现在要以救世为优先啊，那所以这背后看得出来啊，因为除了本身要为中国的经济啊不能够再一度的下行，因为中国经济万一下行下去的话，接下来就是失业的问题，就是金融这个危机的问题啊，因为现在非常多的银行啊，那么都是让企业跟地方政府啊这个高杠杆的哈，这个压力是非常的大的啊。那同时还有我想也担心一件事情，就是这些跨国企业的工厂啊，如果你不赶快让它恢复动工啊，当它最后没有办法一去了之后呢，一去就不回头了哈，这个恐怕也是这个现在中共面对武汉肺炎啊要非常担心的一件事情。好，那么也因为这样子啊，所以昨天啊立刻发布了哈，这个武汉有新的这个人士啊，这个武汉的这个省湖北的省委书记啊，那么换来的这个也把他从这个上海的市长啊应勇来接下湖北的这个省委书记，那么湖北省长也换人，那么这个武汉市委书记也换人哈。那么这个一连串的换人啊，那这当中啊，当然可以看得出来，大家现在显然是都换上了习近平的所谓的枝江新军啊，他的这个心腹了哈。那很显然，他对之前在武汉或者在湖北的这个进行防疫的这个地方大员是非常的不满意的啊。那么有意思的是，这个新人才刚上任啊，湖北的这个得到了这个感染确诊的这个人数啊，就突然间一夜之间增加了差不多15000人哈。那这个当然是他修改了一个认定的标准了，一般来讲大家都只有疑似案例跟这个确诊两种啊，但是在湖北很特别，还加了一个叫做临床的哈，临床的这样的一个案例，现在把临床案例加过来了，加过来了之后就增加了14000多人在一天当中啊。所以有人说啊，这个叫做清查旧账啊，因为新的这个一把手来了哈，那么先把这个曝光，表示这个债啊是你前任的啊，那到时候我上任之后啊，这个整个这个确诊的案例下降的啊，这就是我的政绩了哈，这是另外一个防疫跟官场上的一个关系。好，我们休息一下，刚刚回来之后啊，今天我们邀请东海大学的邱世仪教授，我们今天要好好来谈一谈美国总统大选啊，特别是民主党的初选，最近非常精彩。
撞新闻。欢迎回到 POP 撞新闻啊，在整个全球的防武汉肺炎的这个疫情的同时哈，那在美国啊，美国人当然也关心啊，但之外他们最关心的现在就是美国的大选啊。那最近其实川普最近动作也很多哈，搞了一个什么，他是对他的那个律师是不是，还是他的顾问啊？顾问啊，这个他还搞了影响司法的一个判决啊。好，那这个当然都是为了选举了啊。然后共和党因为没有挑战者啊，所以他们的初选啊就过场啊。对。他大概一个人大概到了 90% 几。我看那个他的有一个小的挑战者得票率很低，个位数的啊。对。几乎大家都不会去注意。现在焦点都放在民主党啊。那民主党现在已经有两个州的初选已经完成了啊。一个是 Iowa 啊，另外一个是 New Hampshire。这个 New Hampshire 是礼拜二哈，这个举行的啊，现在看起来 New Hampshire 是 Bernie Sanders 领先啊，不过他跟这一个年轻的印第安纳州南湾市的这个前市长哈，这个怎么念呢、啊？Buttigieg 这个听众朋友，这个听说这个字是一个法文的一个配音哈，太好发音，很难发音。那刚说有还有专门在美国在人家教怎么发他的音的，很多人也不太会发，不太会发哈。Buttigieg 我们再念一遍。Pete Buttigieg。Pete Buttigieg 啊、Buttigieg OK。那么他 Buttigieg 他很年轻哈，而且他是一个出柜的同志啊。是。那么他是在Iowa 他是领先的哈，但是在 New Hampshire 是换成 Sanders 啊。好，那有一个人就大家会说，那不是有一个拜登吗？嗯，副总统啊哈。对。为什么突然间他好像不在镁光灯上了？怎么回事呢？基本上哈。我先用一句话做一个标题啦，就是说，其实每一年的民主党选举哦，不管是你在08年的那个奥巴马哦，或者是以前的小柯克林顿，其实都有一个政治明星呐、啊。嗯，但今年2020年比较奇怪，是没有一个政治明星。嗯，好、哦，没有一个人可以激起这个民主党的这些基层的支持者，或者尤其成为最大公约数，对不对？没有这样的人选。对，就是有时候你知道选举，他要有一个能够挑起你热情的这样一个人。是。那 Joe Biden 哈、哦，现在高龄已经77岁了，对，其实而且身体好像还不太好。对，不太好。而且其实另外一个 Bernie Sanders 也不年轻，也78岁，78岁，都就将近80岁的老人。嗯。那Joe Biden 为什么一开始会在这个 Iowa 会输哦？那么美国媒体归纳几个原因啊。第一个哈，老态龙钟，跑行程啊，好像要跑不跑，好像感觉是我们开玩笑说，是不是每天睡到中午才出来跑行程啊？嗯那这个有时候你在这些州，尤其中西部哦，是很实作的州、，Iowa 哦，这个地方尤其是农业大州，他要早上就看到你哦，你要上像社长节目这么早7:10，他就是要这么早就要看到你，是好，这第一个。嗯，那第二个呢，主要是说因为那个地方都是白人，嗯，好，因为 Iowa 是很白的，我读书的时候看 Iowa 旁边 Nebraska 也是很白，嗯，好，那这些州呢，你说。对于这些从华府建制派来的，其实他们不是那么喜欢啊。嗯，好，那当然里面有，虽然在那么乡下、那么白人、那么保守的州，嗯，还是会有一些比较自由派的年轻人、学生啊，或知识分子、教授啊、医师这些，那他们可能就觉得说 ，Joe Biden 就好像也不够做，嗯，所以他们宁愿把那个票投给这个出柜的市长叫 Buttigieg。嗯，好，那第三个原因是 Joe Biden 他现在募款哦。很显著的已经输给其他的三位，那三位呢？当然就是这个Amy Klobuchar， 这个是明尼苏达州的参议员，对，嗯。然后呢，还有一个 Elizabeth Warren， 这个是以前前哈佛大学的这个法学院的教授，那 Bernie Sanders 是老左派，大家会比较知道他，一天到晚在盯那个美国的超级市长沃尔玛的啊，所以布达乔基本上他的募款速度是很快的，所以现在 Joe Biden 他就要很快的赶快加紧脚步。因为募款在美国是很重要的一件事情，而且他们政治现金法也蛮成熟了啦。嗯，那他募款几乎跟你的人气是相等的啦。对对，几乎可以从募款看出你的票数怎么样。不过因为现在在这个 Iowa， 因为我们现在已经，但是这里哈，我想先跟听众朋友来做一个对比哈。为什么我们讲说民主党现在还找不到一个最大公约数啊哈？你看这个 Bernie Sanders 哈，这么老对不对？但是他非常激进。我们通常都说年轻人比较激进的，他现在是老的很激进。可是这一个哈。Buttigieg 这个年轻的出柜的这个前市长哈、又是一个温和派的，对，他是一个就是类似这种比较建制派的嘛，所以年轻的是比较倾向对体制的现状的一个接近，那年老的反而是要反体制，那这样他们吸收到的受众可能会不太一样，对不对？比如说老人票
这个 Buttigieg 能吸引到吗？还是 Sanders 能够吸引到？我觉得这观察很有趣啦，因为说真的齁，在美国的政党的初选里面啊，不太可能产生那个最大选民的中间中位数，不太可能，因为就跟台湾的初选一样，基本上我们的初选一定是选跟你的党的这个宗旨跟意识形态比较接近的，所以说民主党初选就是选比较自由的，共和党初选就是选比较保守的，那如果说在这些比较自由的人里面，你要再去分比较中间或比较左，那我这样来讲好了，基本上这个 Buttigieg 就是一个出柜的市长，而且他出柜的很早哦，他不是这一次才出柜，他在2015年就出柜，当市长的时候，当市长在选连任的时候就出柜了，就出柜了，对，而且呢，他现在基本上来说，他是也他的先生啊，等于说因为他男生嘛，他的先生基本上在美国也算是大家都对他慢慢是比较好奇，而且他的什么时候登记结婚？2018年，那Buttigieg本身只有37岁，非常年轻了，就我们讲大概民国71年次的，1982年出生的，是，所以这么年轻的一个候选人，只能说他的本身就散发着非常左的味道，是，所以他不用很刻意的去好像更左。但 Bernie Sanders 呢，有一种说法，我有听过一个老美说，是 Bernie Sanders 其实是炒出来的，因为他从很年轻的时候啊，反越战啊，然后这个大麻合法啦，然后对于这个同志人权各方面，其实他是一个长期左派的一个看板人物，那有些左呢，对他来讲，其实有些年轻人对他来讲已经觉得他有点腻了，然后这个看板人物看久，所以说你是不是两个，是不是布达乔奇虽然年轻比较中间，我觉得其实这也不必然，其实两个都很左啦，你反而可以观察，就是说其实现在齁，美国很大的问题是极化政治，也就是说不管你民主党怎么选，你选出来的齁都会跟川普隔得越来越远，比起过去的16年，那如果这样子的话呢，我也看到民主党也有一些建制派的人就担心说，不管是 Buttigieg 还是这个 Sanders 出来都没办法打败川普，对，就因为你用极端对极端，那你的极端碰到他现在当权的极端，他可以操作的空间比你大太多，没错，好，所以这个时候来讲 Biden 还有机会吗？接下来是哪两个地方的初选？Biden 呢基本上是还有机会的，因为呢今天是2月14号嘛，2月22号美国时间2月22号是 Nevada， 内华达州48张票，是48张票当中36张是所谓的许诺党代表，也就是说这36张票是有效的啦，那另外48减36的那个剩下的是所谓独立的，他们不跟这个初选的结果来投票，是，那可是他们在2016年的时候他们是有投票权，可是今年他们把它改掉，因为这些本独立的齁，那比较复杂一点，那2月29号在南卡有63张票，63张票当中有54张票是许诺党代表，也就是这54张票呢，他是要投出来的齁，那其他就是独立的，那最重要是3月3号的超级星期二。好，那我们先问到说齁，南卡现在有人说南卡可能是 Joe Biden 的一个生死之战齁，因为 Joe Biden 在这前面两个州齁的初选的排名，一个排第四，一个排第五齁，是，那甚至讲到说现在连他的这个募款都开始有一些紧张了齁，都要把这个 budget 要卡掉了齁，卡一些掉了，那所以是不是可以说南卡为什么会变成是 Joe Biden 的一个重要的分水岭？Joe Biden 齁，他基本上他有点承接，因为他以前当过奥巴马的副手嘛，对，副总统当了八年，是，所以他其实是有吸收到奥巴马那边的黑人选票的那个基本盘的支持，是，所以说Joe Biden 他一直也很清楚他的优势，甚至比起 Bernie Sanders， 是在黑人票，是，那 Buttigieg 呢，虽然他是出柜同志很自由，可是 Buttigieg 毕竟是从印第安纳州的一个小城市来的一个市长，那他的基本票也比较白人，政治基础比较薄弱，比较不是那么黑的啦，所以现在我们要进到的这个 Nevada 也好啦，南卡也好，都是黑人比较多的地方，就黑人比较多，对，甚至到你到3月3号的这个超级星期二当中，有非常多的黑人大州，包括德州、加州、路易西亚纳州、这些南方的州，那这些州呢基本上它就是有很多的机会可以票灌到，我们能说如果 Joe Biden 在这个南卡齁没有拿到第一的话，那很可能他就很危险的，大概就不见得走得下，因为美国的初选齁，它像赛马一样嘛，对，你必须要前面领先齁，那他不行的话就要退下来了。对，当然啦，因为在3月3号这个票有1200多张齁，非常非常多张，所以说总共他的票数其实是3979啦，所以你可以去算，只要过那个一半的话，但当然是如果你这个1200多张没有拿到的话，然后你又加上前面大概几十张，其实你就慢慢接近一半，那当然对他的那个胜率是比较降低的，
对，没有错。不过也我当然你讲到这个超级星期就会讲到一个人啊，这个彭博嘛 ，Bloomberg 哈，前我们待会儿要来谈哈。那可是我还是要回答一个问题，就是说过去多少年下来哈，爱奥瓦的这个初选获胜的，最后都几乎都成为民主党的这个代表来角逐总统。那你觉得今年会改变吗？我觉得会改变啊，因为怎么说，现在的选民的，就像我讲的，因为现在的民主党的这个情况不是很明朗。是。那 Joe Biden 本来就建制派，那在选前的很多民调，其实是他跟那个 Elizabeth Warren 两个是跑在前面的。对。那所以说一开始的时候，其实你也发现说他也不是说差这么多。嗯。你看像那个有一个华人 Andrew Yang， 他就前面受不了，他就退出来了。对。所以我认为后市还是有机会会翻的啦。好，我们休息一下。新闻，回到 Pop 撞新闻啊，这个现在美国总统选举啊，除了初选，民主党初选，除了我们台面上看到的那一些参加过一次、两次、三次、五次、六次到第七次的辩论会这些选将之外啊，其实还有一个人啊，应该讲说是也很受到关注，尤其是前一段时间呢，我到美国去的时候，看到电视经常看到了，不管哪个频道都会看到彭博的广告啊。那他现在就是用广告来砸钱哈，因为他非常有钱，他是全球富豪排行榜全球排前第大概前十名的哈，前十第九名啊，第九名。然后他有600亿美元的资产，所以他只要切一小块啊，大概拿个十分之一出来就不得了了哈，是可能还又不到十分之一啊。好，那现在呢有一个新的民调啊，那么就是叫做昆尼别克大学啊，他们在10号公布的全国民调显示啊，现在的民主党的前三名的这个民调的支持度啊，是这个 Sanders 排第一，然后呢 Biden 第二，第三就是彭博了哈。好，这个所以彭博的潜力到底怎么样？那么彭博舍弃掉前面四个州的初选，直攻超级星期二，这样的做法在美国有什么样的看法呢 ？OK， 好，基本上彭博他宣布参选非常晚啊，他基本上是去年的年底哦，才宣布说要投入这个选举，然后他也非常豪气啦，因为说真的，那个整个座位时间不够，所以前四个州的初选他也不参加，好，所以说他等于前面的票他没有拿到，那他现在就是着眼在3月3号这个超级星期二，是好，那美国有很多的媒体有注意到说，彭博现在铺天盖地的买广告啦，不管是广播啦、电视啦、T-bar 啦、Google 啦，Google 全部的全部都有，对，那这第一个可以观察，第二个就是说，我们刚才第一段有提到，其实美国的总统初选它是个赛马式选举，赛马式选举有几个很重要意义啦，第一个最重要的意义就是你的资金够不够打后援战，是好。那彭博的话，他比较没有募款压力，这是全世界有钱人都是一样的优势。他没有这个募款的压力，他跟郭台铭一样，他可以这样子非常悠闲的打。可是还不够因为基本上来说，大家会看说，好吧，你彭博是有钱人，可是你参加的是民主党的初选，你参加的不是共和党的初选，对，好，所以人家会想说，那你的想法是不是跟这个线上的这个美国的总统川普是根本没有什么两样的？事实上我们可以去检视过去彭博的这个立场跟他的一些政策的想法，他其实跟川普的那个论述还蛮像的，一模模一样一样，比如说他赞成呢川普呢把公司税呢从 35% 降到 21% 啊，那他也很赞成所谓的税改连带让美国顶尖的巨富也降低的税率，实在也没什么必要那事实上他跟川普好像有一点像，那味道闻起来有点像那个后面他的这一些竞争的这些初选的同志就会去攻击他了。那另外齁，川普在当纽约市市长的时候，彭博在当纽约市市长的时候呢，他也任凭警察去拦截这个我们讲 racial profiling， 就是用这种种族的档案来去分类，因为那时候刚好91刚过完没有多久，所以说他用这样的方式，所以他基本上来说他也是，这个现在被拿出来攻击。对对，所以他其实有很多的包袱啦，那有钱是有钱，但是你后面你要怎么去吸引到这些？因为其实现在民主党初选就是两派的点子在打。第一个就是说，我当然就越走越好啊，像 Bernie Sanders 啊、Buttigieg 啊、那个 Warren 啊、Elizabeth Warren 这一些。对对。另外一个想说，我能不能稍微走中间一点啊？那也许这个就是像彭博这样的一个想法。希望说能够有一些中间票。对，那彭博的，照你这样讲，一般看不看好嘞？
我觉得彭博的声势是比较高的，嗯，是，也就是说他的那个声势高，他有知名度，他有全国知名度。首先，因为毕竟当过三任的纽约市长嘛，是是、嗯，但是有没有办法转换成选票？嗯，那就要看超级星期二。对，我觉得超级星期二刚才连接第一段，我们可以观察 Joe Biden 的这个表现，嗯，好，另外看彭博，嗯，好，那所以说这个部分就是我觉得。我先不像那么早下定论了，但是我觉得就说可能他的加入会让这一场民主党的初选话题会多一点，因为毕竟会不会有一种状况，就是你刚提到的、嗯、现在民主党内领先的哈，不管是 Sanders 还是 Buttigieg 哈，他们的问题都不够，他就只有一半呐、嗯，可以这么讲嘛，嗯嗯，就他只能抓到一半，但是你要跟川普来打的话，你必须是一个能够。完整的代表性的这样的人物，而彭博比较接近是这样的人。对啊、应该是这样说，在2016年的时候，为什么那个时候那个克林顿啊、会输给川普、嗯，而且还是输得非常的糗。那变成说是希拉瑞，我们讲希拉瑞，我们讲希拉瑞克林顿啊，我们讲 last name 嘛哈。那为什么希拉瑞会输给川普？主要是因为。其实希拉瑞失去了很多中西部铁锈州的票，嗯，好、哦，还有一些以前过去是民主党票藏在东岸的票，嗯、是。那所以那时候其实民主党内部也有检讨说，为什么我们过去这些工人票、黑人票哈，或是这些铁锈州的票我们有，可是为什么到了川普没有？嗯，那我感觉这一次民主党似乎没有从2016年的那个教训里面真的爬起来，学到说我们要去接地气、嗯。这个地气哈、哦，不是、欸。不过你说没有，嗯、我这次去我看美国智库的朋友在聊，他们认为最近在那些铁锈州哈、嗯，包括州议会的选举、州长选举，民主党都颇有斩获的。对啊，对啊，嗯、前五场选举嘛，在去年的时候。对啊，对啊，对啊，对啊。但是那就等于是一个前哨战啊。嗯、那我们看各种民调，或者是说去跟一些、嗯、AIT 的这些人聊，我们感觉上基本上他还是一半一半呐、啊嗯，就是说你因为第一个美国的选制，它并不是直接的普选就当选的，嗯、哦，它是用这个选举人的票间接选举，所以说你川普你如果说在这些大州的话，你的票你只要险胜一点点就好了、嗯、你的普选票险胜一点点，对，你在大州票像德州你全部就会拿到，嗯，好，那你在小州的票你就算输很多，但是那个票还是很少，他最后还是用这538张的选举人票来决定说最后是不是当选，这是没有错，对，所以你这样来算的话其实切一半一半的啦、嗯、那尤其在弹劾案没有通过之后，川普现在声势是大涨的，嗯，好，他最近的一次民调是到 69% 的支持度，嗯，所以说这就显示说其实民主党现在一直在对内政来讲他没有办法去接地气，他没有办法去了解到说这一些乡下尤其是低教育程度的白人他们到底在想什么，嗯，好，那这个其实就是现在各个这个 primary 这些民主党的初选的这些参选人呢，他们必须要去想的问题，也就是说很多你刚刚讲到的中西部的白人哈，他们在乎的是要让美国再度伟大，嗯，这种口号，川普的口号对他来讲是有号召的啊，是。然后现在呢，不能否认，川普上任这三年多来，美国经济是不错的，是。尽管也许埋下很多长远的隐忧哈，是。但是政治就是一时的嘛，不会有人看得那么远，对不对？对。然后另外就是说，他们觉得他对中国的态度。他们也认可，他们也喜欢啊。那、啊、他对移民的这个态度，他们更欣赏。对，而民主党在这一些方面，反而不见得能够得到民心。对，没错。所以，也许刚才主持人讲的这个彭博的参选，嗯、也许在这一块可以提供给民主党的初选的选民一个不一样的选择啦。嗯，就说好吧，全部都是这种左的菜，是啊，要么就出柜的同志、嗯，那我是不是也能够挑一个在民主党里面比较像川普的人？嗯，好，那也许他会吸纳到这一块。啊，那这样来讲的话。Bloomberg 有哪些可以胜过川普的地方？我觉得第一个哈，你刚刚讲说他们政策对富人税的、啊、都很接近的、啊，对 对, 对，他可能比如说他不赞成孤立主义。对，他不赞成孤立主义哦，因为 Bloomberg 他这一次提到一个蛮有趣、嗯、他说我们美国人要吃各种不一样的菜。嗯，好，你知道我们在美国生活或读书都知道，对，美国一个好处啦，你在那边你可以吃到中东菜、墨西哥菜、各种菜都有、哦、这些回教国家的菜。是, 是。好，那台湾可能我们还是比较单一汉人的这种食物嘛。嗯哼。那这什么意思呢？就是说其实美国本来就是一个种族大熔炉啦。对。那熔炉当然是好听啦，有人说是沙拉盘、嗯、就是没有融在一起、嗯、但都被逼在一个盘子里面一起生活，是，所以这一块跟川普的那种所谓的没有讲出口或者几乎要说出口的白人优越是有很大的不同。嗯，啊，再来他当过纽约市的市长，嗯，他知道什么叫做多元，嗯、他知道什么叫做文化的这种冲击跟融合。而且我注意到，像对气候的问题哈，对，他态度也不一样。对对对，当然他们
彭博基本上他是民主党员，所以他对这种气候变迁啊，这个全球暖化的议题呢，他也会，我相信他也会比川普有更多的这种想法，尤其是川普根本就不把这个东西当成一回事，他认为这个都是所谓的左翼的阴谋，好，一些科学家都是替左派在那边啊擦脂抹粉，所以说其实彭博这一块的确是跟川普会有一些不一样。好，所以呢，彭博啊，到底能不能够成为这个所谓的民主党的最后的代表，现在看起来，因为刚讲到那个全国民调啊，彭博现在在非裔选民的支持度啊已经升高到 22%， 从 4% 到了 22%， 因为 4% 就是你刚提到了他在纽约市长任内曾经有过一个为了治安的问题对黑人的歧视的做法啊，本来被放大来检视啊，但最近好像有点改变了。当然彭博的支持度的提升也跟拜登支持度下降两者是成为正向的关系了啊。所以呢，民主党的选战，简单说，现在接下来看点就是要注意到月底的南卡啊，这个拜登还有没有续命的机会，以及最后到了三月啊的这个超级星期二哈，目前来看，可能就是彭博跟这个拜登来决定。当然 ，Sanders 也还是不能忽略了，对，他也还是有一定的声势哈。因为 Sanders 美战必语，他都有他的身影，他的身影哈。好，我们休息一下，广告回来之后要来谈一谈跟我们台湾人有关的啊。这个 Andrew Yang 啊，杨安泽啊，杨安泽已经前两天宣布退选哈，但是呢，他的参选呢，还是给大家带来一个一夜难忘的一个惊奇跟故事。休息一下。新闻，好，欢迎回到 Pop 撞新闻啊！这一场的美国民主党总统的初选哈、啊，有一个话题啊，在我们节目上如果谈到美国总统初选都会讲到的，就是有一位华裔的小子哈、啊，我说小子也没错，年纪很轻哈、啊，才40岁不到好像。杨安泽啊，杨 Andrew Yang 啊，他的父母都是从台湾云林人呐、啊，父母都是从台湾移居到美国哈、啊，所以他在美国出生的啊。然后呢，他的选举哈、啊，当然在前两天呢、啊，因为11号的时候，他因为整个在 Iowa 跟 New Hampshire 的这个得票率都不如预期啊，所以他宣布退选了哈、啊。那这个退选当然其实不是太意外了哈、啊，因为大家知道说以现在少数族裔华人在美国选总统，现在还绝对还不到时候啊。但他能够跑这么久啊，也不简单哈、啊。好，所以呢，您怎么看？杨安泽这次参选的代表的意义跟他未来的影响呢？杨安泽齁、哦、他其实先这样讲齁，其实参加初选之前就退选的候选是非常多的。很多很多啊。十、哦、个以上十个以上。那所以去年年底的时候有人就说，那你杨安泽差不多也要退了吧。啊、他不但没有、欸他还进入到前两场初选。我觉得这是一个很划时代的一个意义，因为毕竟过去也没有亚裔的可以撑这么久。以前那个华裔的那个邝友良是不是、好像1960年代的时候。比较久，那比较久以前的。对，很久很久以前，對對對，但是好像也没有走这么远。昙花一现啊。那杨安泽呢，他在退选的时候呢，他有讲一句话我印象很深刻。他说齁、我很感谢那些不断捐款支持我选举的人。可是我不想要你们一直把钱丢入一场不会赢得的选战。他很坦率的讲。他很坦率这样讲。那当然他讲这个话的时候旁边都是站白人。好，这是个非常有趣的一个画面，因为过去哦，因为大家知道，其实美国的种族歧视跟种族的这种矛盾是非常严重的，是存在的。那我们讲种族矛盾的时候，我们对到的还不是亚洲人，亚洲人还不够格，他们讲的是黑人，是，所以。那对亚洲人就没有歧视吗？当然有、这种歧视啊、一般我们在学理上称叫永远的外国人。你不管你在美国出生，在那边几代、哪怕你去美国的时间比起德国人都还早、在二战之后都还早，甚至在内战的时候、1918-61 年的时候就去了、他基本上都还被认为是永远的外国人、所以这种黄种人的脸孔在美国基本上是很难很难的。你不要讲说什么选美国的总统啊，你光是选美国的参议员、就已经非常非常难选上联邦参议员、所以说他参选的意义当然就第一个，美国的种族矛盾哦，刻板印象似乎开始有些质变。我们看今年那个奥斯卡的那个入选、你会发现说这几年来美国的电影慢慢越来越多华人的脸孔，好，当然这个还有一些细部的性别。你知道他这个跟什么有关？你知道吗？是跟好莱坞那个记者俱乐部啊的放宽国际记者参与有关。OK， 原来因为他是由国际那个记者俱乐部去投票的，原来投票都是美国人。对，但整个制度的改变，对，你也要这些歧视者他愿意去产生这样的改变。对对对，所以说现在美国的电影，好莱坞比较自由啦，对，他因为他在加州嘛。对对。那另外就是说，中国的这个市场越来越大，好，让这些美国资本家他必须要去正视这一块市场。所以燕呢就是
这个杨安利呢，他在选举的时候，他一开始杨安泽呢、嗯，他在刚开始选举的时候呢，他。嗯其实他给外界一个印象是他是很严肃的这种数学很好的亚洲人，他们对亚洲人印象都是这样。对，可是没想到其实他是妙语如珠，他其实是很幽默的一个人、啊。我觉得他好像没有特别诉求说我是华人，我是跟台湾或者跟中国的关系，他不能不讲，他不能这样诉求，他几乎都不讲、啊。对他不能这样诉求，他说我就是美国人。对，因为奥巴马在选举的时候，他也不敢诉求他是黑人。嗯，啊，因为我们知道美国的总统的大选，基本上现在不管怎么样，黑人就是过一半了、啊。嗯，白人的人口数就是过一半。对对 对。所以说你这样的话，你会吓走很多的这些你不这样做，都有人会做文章的。对，何况、啊、如果你再去 identify 你自己是一个、嗯、亚洲人的话、嗯、所以主持人讲得很好，他没有去诉求这一块，他诉求什么？他诉求经济面向。对，好、啊，因为在美国哈，你要能够去说服这些美国人把票投给你，你必须要告诉他你是一个很成功的企业家。对，你靠你自己，嗯，然后你不断的打拼，所以他提，当然因为二方面他又是在左派，所以说他要提出个基本工资。所以 freedom divided 哈，对对、嗯，所以自由和红利。对，所以这一块来讲的话，他。嗯并没有去踩到那个很紧张的那个神经，也就是种族那一块。是，可是二方面呢，他又在这个基本工资这一块呢，他有一些很怎么讲市场区别化的这种论述，可以引起很多的目光。嗯，那这的的确确也让他撑得比较久了。嗯哼，对，嗯哼，对。我看到一个报道讲到说，事实上他的支持者不限于亚裔，哎，对，不限于亚裔，不限于亚裔，就是说很多包括他的工作团队啊，对，很多白人都加到里头去了。对对对，就因为。嗯因为就是说我觉得我们有时候在台湾看美国的这一些亚洲的新星齁，我们都会、嗯、有时候会稍微比较一厢情愿说，哦，你看他是我们台湾人，哦，台湾之光，或者说他是我们亚洲人。其实上你在美国你反而不能够太去强调这一块。嗯，为什么呢？因为我自己个人在美国的经验是，老美会觉得你很奇怪，嗯、不管说你是对或错，就你为什么要一直强调你的种族？嗯，你会造成他们的压力。嗯，好，那当然有时候，如果除非你是真的要吵架，你要去吵为什么我跟你不平等，嗯、为什么他先我后面？是 是, 是。那所以说他在其实杨这个 Andrew Yang 他本身就是美国人呐、啊。嗯，哦，我们等一下可以谈一下他两岸关系，他的看法并不是这么的亚洲啦。嗯，对，嗯、所以说可以说他是。第一个进展哈，第一个突破、嗯，可是是不是这么实质？我没有查过资料，他有没有回来过台湾？也许有，因为他父母的生长的地方，父母亲都在台湾，不然没去过大陆访问。不过他很难，因为他在这次参选之前根本不是一个公职人员嘛，他不是，所以他可以说默默无闻嘛。对，他是一个律师，一个企业家，嗯、然后呢搞一些新创的东西。嗯嗯，对，所以他串起来也算是有点是 out of nowhere， 就是好像怎么突然这个人就跑出来了。是，对。那他的未来呢？他的未来，我觉得他现在、他讲了一句话，他说关于哈未来的，第一个他还没有宣布他对其他的参选人的支持对象了哈，是，因为一般来讲退出人都会有人家会问说你要接下来支持谁哈、嗯，还有呢，他说对担任候选人的副手啊。或者入阁是抱持开放的态度，嗯，这是有可能，他们都这么直接哈，都是有，当然啦、啊，因为他们不讲的话就被人家先占位置了，他先表态，是他基本上他虽然没有说他支持谁，可是他有讲一句，他说他支持任何最后提名啊，这个赢得这个初选的这个候选人啊，对，那这个话当然是很漂亮啦，是那是在后面的话，我们可以看到其实。有时候我们说败选哦，不一定真的是败选。有时候败选反而你的那个政治声量跟你的知名度呢会提高。嗯，所以他在选后，如果说民主党真的是有机会打败川普的话，我认为这机会稍微低了一点。但是如果这样发生的话，我觉得 Andrew Yang 他有可能会入阁啦。对，那或者是说他可以再去准备类似赵小兰这种角色。对 ，Elaine Zhao， 因为他的老公是那个参议院的多数党主席嘛。对对对，所以说这个部分，我觉得他的后。他的后面的表现还是很可惜的。你觉得那如果他接下来投入别的选举，比如说我刚今天看到说这个彭博的高级顾问哈、啊、有推文透露说 Andrew Yang 可能放眼2021年的纽约市长的选举，那之前我也有看，也有人提到说他也可以去选加州的州长，对，这都有可能，这都有可能，因为这两个地方都是比较自由，民主党的优势的，对，比较自由派的一个选区，对对对，所以我觉得他有长期在布线啊，所以你从他论述来看，他不是那么把自己弄得像弱势族群的那个味道，嗯，他还是有想告诉你，就是说没关系啊，反正你们怎么看我那是你们的事情，但是我告诉你，我就是美国人，嗯，好，然后呢，我在很多亚洲的政策上呢，我也不是像你们讲这样亲中，那甚至台湾的这个议题，其实台湾的议题他谈的也是非常的浅，所以说你会发现说、
他有可能也真的不懂，但有可能就是他懂，但是他刻意去淡化这一块。好，如果最后一分半钟啊，如果以他跟这个林书豪来讲啊，你提到说我们台湾社会啊，不要把这些台裔的哈、啊、在美国人当作说他跟台湾的牵连哈、啊。对，你觉得要怎么看？比如说林书豪，我知道台湾很多人是因为他是台湾的背景，所以特别的支持他。那杨安泽呢？这两个人年纪也 Andrew Young 稍微大一点，大老一点，但是都非常像嘛，都是他父母是台湾人生的在，在美国。对对 对, 对、嗯，我觉得台湾人看他们应该是说先了解一下亚洲人，也不是只有台湾人，就整个亚洲人在美国遇到的这种种族上的这种困窘的这种情境，是，然后慢慢的再去了解说，好，他们身为一个美国人，他们在美国在乎的跟他们不在乎的东西是什么。嗯，很多人是我们台湾在乎，可是其实他们不是那么在乎。嗯，是，对，所以这一块的话，会对于了解这样的一个后学的崛起会比较有帮助。嗯，那当然啊，从一个种族的意涵来讲，我们当然是会支持他，希望他能够站上美国真正的这个政治中心的舞台，替我们台湾多讲一点话。嗯，不过我们有时候也会因为这样的关系，比如说碰到，我知道有些朋友不讲到林书豪去那个 CBA 打球啊，就觉得有点很生气，有点闷。对对对，对不 对, 对？事实上，这个杨安泽他也讲，他说哈，两岸的关系，他认为保持现状对各方都非常有利的。嗯，那因为两岸的贸易的利益如此的巨大，嗯，几乎已经成为一个经济共同体。他就只有讲这样而已。嗯，他认为说美国的对台对中政策，嗯，符合各方利益，近期内不需要做出任何调整。这倒是四平八稳的。对啊，这个就四平八稳，有讲跟没讲一样，有讲跟没讲一样。好，非常精彩，谢谢啊，谢谢邱世。教授，谢谢听众朋友收听，谢谢。好，专心，我们明天见。